公子，没事吧？是不是刚才在外面站久了，受了寒气？我叫桃子来给公子诊脉吧。海英，今日出营，你究竟去了何处？我去见了李聂。李聂是镇西军主帅，你不应该一而再、再而三的私下去见他。我知道，我现在说这些话你不爱听，可是就像今天你看到的这样，我们原本设好了局，等着引蛇出洞，你私自外出，崔丽才提前拦截了你。万一他真的动手了怎么办？公子放心，就一个崔丽，他奈何不了我。哎呀，我知道你胸有成竹，可是刀剑无眼啊。如果你真的受伤了，你让我如何放心？公子，快，先喝杯茶，快喝。好点吗？阿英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你在我心里比什么都重要，甚至比我自己还重要。你我从小一起长大，我一直都把你当做兄长看待，所以于我而言，你也很重要。是啊，你我情同兄妹，说这些话反倒生分了。大夫交代了，让你好好静养，我就不打扰你了，你好好休息一下。好。最迟明日，李俊和李来就会率军抵达洛阳。他们二位向来是志大才疏，又嫉妒你的战功赫赫，此次前来必定是来意不善。石七郎，打个主意吧。既然兄长们都来了，那我们就走吧，把这个洛阳城让给他们便是。把洛阳城。